第五章，成就五种方便。修行止观，还需要具备欲、精进、念、巧慧、一心分明这五种方便法门。第一，智欲。欲，并不是世间的享乐之欲，是志愿远离世间一切颠倒妄想。智欲正得一切禅定智慧的法门，又名为智，又名为愿，又名为好，又名为乐。行者志愿好乐一些甚深微妙的法门，所以称为欲。正如佛陀所说，一切善法，欲为其本。第二，精进，坚持延迟境界，断除五种障碍，在初夜、中夜都专念精进，不荒废道业，就如同钻木取火，如果没有钻出火苗，绝不休息，这就叫坐在善道善法上精进。第三，念。念世间无常，充满了凄狂，没有什么价值。念禅定尊贵稀有，是难得的宝藏。如果能够升起禅定，就能具足发起种种断除烦恼的无漏智慧，成就一切神通道力，成就无上正等正觉，还可以广度众生，十分难能可贵。所以说念是修禅的圣方便。第四，巧慧，权衡利弊，较量世间欲望的享乐与禅定智慧的法乐，得失轻重如何？世间的享乐，不仅快乐短暂微薄，苦恼赤诚长久，而且虚妄不实，所以世间之乐轻薄，而且得不偿失。而禅定智慧之法乐，不随贪嗔痴的烦恼增长，故称无漏。没有生灭无常之忧患，故称无为。既然闲旷，永离生死险道，断除一切无明大苦，是真实利益，是无尽宝藏。这样进行抉择，所以名为巧慧。第五，一心分明，坚定决心。分明了知世间忧患深重，时当摒弃。清楚明白禅定智慧功德尊重可贵，这时候应当坚定不移的决心修行止观，心如金刚，即使一切天魔外道都来作祟，也不乱我心智；即使长时修行也空无所获，还是绝不退失决心。就好比一个人要远行，就要先知道解脱之路通畅，轮回之路阻滞，然后下定决心选好一条路勇往直前。所以说巧慧与坚定决心是禅修的圣方便。经中说，非智不禅，非禅不智，就是这个意思。